刚出炉的孝子大拍卖，不妨也来看看呐。卖身葬全家啊！不会吧？两位姑娘，可怜可怜我吧！我一家六口一晚上全死光了，我身上十几倍老，半卖半送，你就买了我吧！啊，我这，你看我这几天没有剪指甲，里面全是黑泥。啊，旺财，旺财，旺财，你不能死啊！旺财，你跟了我这么久，对我有情有义，肝胆相照，但是到现在我连餐饱饭都没让你吃过，我对不起你呀、啊，旺财。小心呐！小强，小强，你怎么了？小强，小强，你不能死啊！我跟你相依为命，同甘共苦这么多年，我一直把你当成亲生骨肉一样教你养你。妈的！大哥，你别闹了，你看看我，烂命一条，白手烂疮，你怎么？你这是在逼我吗？你能比我惨吗？靠！他妈的！哎呀！你说你满手烂疮，现在我这条手都断了，谁比谁惨啊？你玩的太绝了吧！你老子我今天跟你卯上了，我老子陪你玩到底，妈的来、啊！想跟我玩，我连命都不要了，看你怎么跟我比，谁敢比我惨呐、啊？啊！